给我们看东西，你快推他荡秋千。啊、哦，真的。好。谢谢，我不喝那个沙子，先放到沙坑那里，好不好？谢谢你。对，我先不喝，谢谢你，谢谢。沙子要放到那个沙坑那里哦。对啊，你等一下，垃圾车会过来啊，你要跟他一起吗？那我们在这里等垃圾车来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等一下是台湾垃圾车过来哦。我们先找个位置坐坐，还没有那么快，那我们先从这里过去吧。这里等等，这里有椅子。有椅子，你看到吗？跟你的垃圾车一样颜色的椅子。有没有看到？坐坐吧。妈妈坐来。你刚刚怎么跑那么快？是因为那个哥哥抢我的嘚嘚嘚嘴才这样的。真的、哦？你的耳朵又痒了？不要抓哈，被蚊子叮成这样，好可怜。你看小狗狗来了，小哥哥。我的眼睛。